刘国梁开豪车上班吓坏李金与陈忠和。刘国梁，这有啥大惊小怪？我们都知道乒乓球是我国的国粹，世界上大部分优秀的乒乓球选手都在中国，而且乒乓球更是中国人们非常热爱的体育项目之一，也因此很多乒乓球选手都成为了人们所熟知的明星。我们都知道出名的乒乓球选手的收入是非常的高，而且很多选手都成为了千万富翁，比如说总教练刘国梁、马龙几个等等，他们的收入在体育界可谓是排名前几的。他们不仅在职业生涯中对自己长要求非常严格，而且在生活中也特别的会享受，更是会买一些好车来作为对自己的奖励。更有人报道说，张继科曾经在劳斯莱斯和宾利店逛了一个多小时，现在张继科的座驾是一辆200万以上的保时捷 GT。 乒乓球运动员的收入越来越高，而且现在的体育越来的越娱乐化，乒乓球选手的收入主要来源于哪几个方面？他们的收入主要来源于三个方面，第一个是俱乐部的薪水，第二个是大赛的奖金，最后一个是最重要的，是给广告商代言或者是参加活动的所获得的收入，这对他们来说是一笔很大的收入。在以前国家体育总局乒乓球馆的前面总是停着很多豪车，而且经常换，让很多人都很羡慕。据说当初刘国梁刚换 Q7 的时候，就连女排的主帅看到的时候都忍不住停下来看看。当时足球运动员李金羽曾经在体育总局外看到了乒乓球馆门前的豪车，更是十分的羡慕。当时刘国梁更是非常的自豪，多次问其他的俱乐部，你们的俱乐部挣的钱多吗？有乒乓球运动员挣的多吗？就连超赛里有的球员转会费都达到了1000多万，而且这是打三个月联赛的费用。乒乓球运动员之所以能够挣的这么多，而且还没有人说闲话，就是因为乒乓球选手拿出的成绩为国家争了光。刘国梁那么说的意思也特别的明显，就是说乒乓球运动员为国家争得的荣誉多，所以挣的再多的钱也都是他们应得的。而且即使乒乓球运动员的薪酬比足球运动员的高，但是这又怎样呢？乒乓球的成绩可是要比国足的成绩好得多，况且实际上乒乓球运动员的年薪普遍没有足球运动员的高，而且在中超中一个不知名的小球员1000万都拿不下。刘国梁在平常的训练中更是多次教育队员说，要把自己国家的荣誉放在心上，在比赛场上代表的是自己的国家，就一定要为自己的国家争得荣誉。还提出国足更应该向国乒学习一下，不应该只看钱，要把国家荣誉放在第一位。其实这些明星般的乒乓球选手背后也有着无数的汗水，他们的钱都是他们用自己的汗水和命来换来的，能过上自己想要的生活，这也是他们应得的。